川普对全世界抛出对等关税，让各国伤透脑筋。但川普关税说不定从一开始就违法无效。原来，川普为了实施对等关税，引用国家紧急经济权利法。这个法规规定，如果美国受到来自外国的特殊威胁，已经对外交、经济、国安构成紧急状态，那总统就有紧急权力可以规范进出口贸易事项。而川普政府认定巨大的国际贸易逆差已经构成国家紧急状态，因此实施对等关税。但这个法规的用意是在战争、外国入侵等等特殊状况下，让行政部门可以快速回应。历史上没有任何美国总统用这个法规来制定关税，因此呢，有12个州政府将川普政府告上法院，认为关税违法无效。那第一审也认定川普超越权限，驳回了关税措施。不过上诉之后，上诉法院暂时维持现有措施。最终，川普关税是不是合法，可能要由最高法院来决定。各国跟美国的贸易谈判是不是白谈了，恐怕也会引发国际关注。